friendship is an inexhaustible wealth. 友谊是永不枯竭的财富。出处：哈萨克斯坦谚语。解析：相互信任、用心经营的友谊，就像一笔不会枯竭的财富，使双方永远受益。正如中哈友好交往始于古丝绸之路，兴于新世纪一带一路，不断呈现出生机勃勃的面貌。